各位同学们，大家好，又来到我们的股市爆米花哦。那今天的行情，因为它已经上涨，所以你要注意的是，不要乱追哈。有些股票不能追，但是毕竟这行情的确，如果你仔细问我说，老师，这行情会不会再回来？现在机会不太大，因为这个行情的量预估量已经有2300亿哈。那也果然再度的站上了季线。所以你特别把我现在给你写上的这些股票先注意一下哦，因为这些股票虽然有些涨有些跌哈，但是基本上都是你拉回这个地方，你可以站在买方的，我认为你会很容易的上手，因为大风吹嘛，吹电子股大涨，那相对很多人当然是也是真的也是心里也是苦哈哈的，因为毕竟航运股的利空是越来越多哈，不断的出来。那不断的出来怎么办？等它出尽了，等它利空出尽，我们再来帮大家做规划。因为目前的利空是接二连三，一波未平，一波又起。啊，之前是一直有利多，那当然有利多的时候，你特别要注意，利多都不涨，那利空必大跌。那所以现在剩的就是在它有利空的过程里面，你要特别注意，因为现在今天跌幅是所有的分类指数里面的居冠哈，运输股来到2.5%左右。那当然跟它的大家都知道为什么它会跌，那它跌就是跌到什么？跌到以跌止跌，这个地方就跟大盘一样，它就会露出一个短线上你可以很好的大大的抢反弹的一个位置。目前的话还不要急，因为大盘毕竟这一波哈，你看它连续的上涨，啊，真的有涨的股票都是电子股，在这些电子股的反弹之下带动。那当然因为会有量，当然跟外资法人这个地方站在买方。如果严格说，大盘1、2、3、4、5、6、7，好，今天应该8、9不离10，还是收高的哦，收高已经连续的天天都是收红 K 棒，都收红 K 棒，就是任何的拉回你都站在买方就对了，这是大盘的方向。因为为什么？这很明确啊，美股也没有跌啊，那包括通膨也控制好啦，啊，台币嘛由贬反升啊，也很明确，资金也回笼台湾啊。那外资有没有在买台股？有啊，已经连续性的已经买回来了。它现在会不会卖？我认为应该你就看台币啦，哈，台币应该要回贬到再贬回去，应该机会不太大。那全球的股市都在上涨的过程中，最重要就是你不能选错股，哈，因为有些股票它是高位阶，它目前还没有正式结束完毕。那当然，我们就要以一个线，很简单的一条线来做一个规划。我们都拿年线这边来讲，如果再回到年线这个地方，哦，大盘正在跌破年线的时候，是在3月份这边，3月份这根3月7号的这个地方来黑 K 棒来回测年线，对不对？然后正式跌破的时候是在这个跳空，也是有个跳空缺口，虽然有反弹，但是都无功而返。好，这个地方就是大盘本身一直在，最重要的是你看到这个地方直接，好1次、2次、3次嘛，第3次的话，正式跌破之后，啊就全盘崩了嘛，哦，这个地方，所以再回到这个17000左右的机会不是没有哦，不是没有，但它的确它这个要给他时间哈，你要给他时间，但是它个股上的表现空间，你就要特别注意什么股票是跌完了。你看大盘从年线跌到最低点13951啊，13951的前的在13928号，然后破底哦，那开始国安基金喊话，就是那一天的话就是隔天的2样情嘛，不管怎么样，就从那天开始涨14000，它就护盘，哈，护盘它不用买就没关系，那只要喊话的话，投资朋友就有信心，所以这行情是缺乏信心，所以从这个地方你看出这个年线这个地方，
回到这个地方13928，14000左右就跌掉了，又多18619这个地方你当然那时还是一个多头格局，但是当它这个年线这个地方已经破的话，这个地方就所谓的一个转空嘛，所以代表17000到14000这边总共乖离了3000点，乖离了3000点之后，包括配合3月、4月、5月、6月，好，这个地方到7月5个月嘛，你看嘛，3月开始，3、4、5、6，经过5个月的大修正之后，真破底，尤其是6月到7月这个地方，当然最后是很可怕，是融资不断的减肥，哦，减肥，减到投资者也吓一跳，就2000亿以下嘛，它就果然是2000亿以下，所以这3000点那个跌幅是经过5个月才开始做一个反弹的，所以这反弹的确这个季线的量今天是够的，那的确这个地方开始要回到年线。也会有机会，也一样哈。这个地方大概它要花大概到年底的时间，就5个月的11月到12月，那时大盘会很热，会非常的热哈，会比较大家会很火红。那结果这个地方来哈，你会注意说，这个地方的话你要怎么样去操作？第一，我今天特别介绍一档股票，叫好，这档。我们从第一档讲3019的亚光，很简单嘛，这种股票你就不能看坏，你就希望它什么？它要有跌嘛。第一个，它年线这个地方是破线的嘛，它相对跟大盘就一样嘛，刚刚在补涨嘛。好，接着这张股票，虽然我上一次在这边跟大家讲得很清楚哈，你这张股票先不用急，但是毕竟。它的3个关卡已经过2关了哈，来我们看一下我们上次给大家的资料哈，那时我有公开跟大家讲过，哦，大叔就不用讲，大叔涨上来啦，涨上来就不用追啦，但是可以持续，因为它这次主要是桃园航空城的计划，我们跟你讲衰当当，哦衰当股价会衰当，那果然它也从276这边。涨到快300块，我认为这个地方都还可以持续，还会再有上涨的空间哈。当然今天没有特别跌，还逆势上涨哈，所以逆势上涨就是说还在往另外一个波段的小高点在走，都还要继续续报。我认为如果你没有更好的股票，你不能换，不能换。那亚光就很简单嘛，7月15号的时候，我特别跟这底部，快出现了。60块，它的确60块没有破啊，大家有发觉到以周线来讲，但是它的这一关64块，今天刚刚过周线嘛，是一个中长线要翻多的一个讯号，所以它底部爆大量，那时候爆大量之后，那个说，老师这是周线的量，对，但是它的周线的量呢，那时候已经来到那时候。已经来到8315张左右，那时候我特别有跟大家画一个这个地方，本身的话你还记得60块，那果然这一波的亚光从7月份开始，你检视一下，它都没破，所以7月15号之后这段跌幅也相当可观，就所谓的103.5跌了1倍嘛，1倍之后它这个52.5，当然严格说起来，这种股票就不用怕跌，跌完之后就跌很大了相对你只要买在58块，你现在在65块，快接近70块，这段时间的话就是什么来回先操作。那我那时跟你介绍亚光的时候，重新告诉你这张股票你可以开始在留意的时候，你注意7月14号它的确刚刚冒出头来，然后冒出底部嘛，这就是很简单嘛，底部进场不赢也难嘛，你是不是安心的可以进场？但是它也经过一番的震荡苦，就是说它在这边是闷死你，从7月份到现在8月，8月是14，一个月的时间，但是慢慢的缓步的走上去。所以接着这档股票当然这种股票跌升之后，你要特别注意说，如果它有再回到这边，我认为这个地方是不可能的，
65块附近以下，你的成本在这个地方继续续报，不小心给它突破这个70块啊，这张股票也是电子股里面会真正它超跌到很严重哦。它的70块以前来说是很便宜，亚光是一个平均的一个水位在70块，它都已经超跌这种这么可怕的情况之下，这张股票你也可以特别，如果你现在开始跟不上的人，好，开始跟不上的人，大数你也跟不上，大数也跟不上，没有关系，好，包括红宝这张股票，这两天特别再送给你，因为它是电子支付的系统，我先带一下这档股票，红宝5258的公告营收它是很棒的，所以第二季它的 EPS 渴望更胜首季的 1.59。那今年的红宝主要就是个解封概念股及零接触商机的爆发，这就是个非常新的题材，加上缺料在缓解之后，展现会高成长的动力，所以这张股票反而是电子支付系统这个区块的它的价位不高，今天虽然它是跌的，但因为它的商机的爆发力后面你要看得到，所以它的公司我称它为这张股票本身的话也是涨水当当。那水当当的公司不是这样你要追，就是说因为今天很多股票在涨，如果很多投资者误会，因为大盘大涨，你去买那种涨的股票，那你真的是你会很冤枉因为今天大盘涨停板的家数，我记得是也蛮多的，有24家。这些股票我反而觉得不是你去做追。那反正这种股票5258这红宝的话，它今天是跌的嘛，我认为你买跌不吃亏，因为它成长性在，而你看它的线型来说，它就差一小块，它就是强势股，今天反而在拉，这真的是强中之强的股票，所以这张股票的72块，包括这个地方你注意看。7000多张的量，它来挑战这边，那这边是一个爆的量57400张，当然这个地方爆量之后，它回来整理价位之下，这张股票重新再做启动点，这个地方的量能配合 KD 现在在高档，稍微有点高档区还没有多嘛，你反而尽量的在 KD 如果不小心来到低档区的话，我觉得这张股票。未来性的话，我们是持续还是很看好的这张股票跟大家再做个报告。那接着还有一档股票要跟大家报告，因为今天行情说它大涨之后来到季线这边，选股就有点相当困难当然，最好跟你选到股票不会让你什么让你失望。你看再看看这个3548的兆利，更漂亮，是不是都有规律性？这种股票你更要好好的续报。所以最好的股票就是这档兆利，它利用一个跳空上涨缺口站上这是什么？这是年线呢，今天才刚站上年线，所以虽然今天报一个上影线，留个上影线，所以从这边开始告诉你什么？很多股票底部在翻扬的时候，你不要怕它跌回来，不要急着说一定要卖这67.6，你只要记得这张股票是利用跳空上涨的缺口直接去站回去年线。那这种股票是不是如同大盘，它的年线这个地方是怎么样跌回来？它利用跳空下跌之后，怎么样的反复的反弹之后，顶多3次，它持续是再跌破的，而且这次跌是很惨的，5个月跌到3000点。那相对这种股票，反而你有什么好怕？它在5月份的时候，它曾经来挑战一个小高点，因为它这一次本身3月有推出一个折叠式手机，它那个轴承当然很多人说什么双红啊，包括很多轴承的新日新在错了，轴承里面它也是轴承概念股兆利3548的兆利，那这样你也知道这一次的折叠式最重要的那个轴承的解决的方案。那这张股票就是可以解决这个方案，所以相对你看看，它经过，因为大盘进来很不好，6月、7月大跌再大跌，但它怎么样跌，怎么样跟着大盘怎么样跌，反而这是超跌，因为它还是乖乖的回到它的轨道线，在年线之上而且这一次是什么一样的洗盘，应该已经成功了。
我认为应该，所以就代表什么？你让10万，如果说MACD卖在这个地方，长黑棒，也对啊。但是问题你有没有记得买回来啊？你比如说我不敢买，因为没有量了。所以很多投资反而在这个地方，他的股票只是因为时间上的问题，他需要有一点时间去做规划的话，反而这张股票，我觉得你本身应该也听过我的节目，在讲过这张股票。它这个地方今天利用这个走势，刚刚回年线。而且有带量，这种股票未来的成长性，在电子股这边大反弹之下，在大涨之下，我很多这些之前闷死你很久的，在低档的股票，你这个地方反而可以注意因为有些股票你跟不上，你真的跟不上了。很多股票像大立光，就像今天你说到大立光，今天为什么跌？它没有跌啊，它叫除息啊，它有跌，它刚刚创波段新高，再拉回这个地方。它会跌到哪里去？如果再回到一个1525给你买，你高不高兴？对不对？你当然说我很高兴，那这个地方一样，它就是一样在年线这个地方刚站回去嘛。但是在超跌的过程里面，你有没有掌握这一段？有没有掌握这一段？就同样3019的亚光在跌破之后，你有没有掌握这一段？那它既然现在目前很多档股票，包括大盘很多档股票都已经重新洗盘整理完毕之后，在投信法人的这个地方的持续的做买超之下，我认为这些股票投资朋友你应该比较好上手。我今天特别跟大家讲的是这些，不要说档股票都是你要涨到很高之后你才做追。毕竟这张58块你买的亚光，你买到没有？我那是7月15号在跟你介绍的时候，7月14号。你自己看，你怎么没有？还有60块以下，隔天还告诉你60块以下，第20块，7月10号不易跌破，不易跌破，有什么跌破？它从来收完盘都没有跌。你说这根老是跌破，你要看收完盘，而且这种跌不跌破，实际上严格说是要3天，3天不跌破，3天之内有跌破那个，我跟你讲那个大底区，那才是重新再做洗盘，这个地方。所以投资朋友不用太惊慌。那当然，现在很多人在心理上比较想了解的，还有一档我知道，宏达电，它就是严格就是说起来，它这曾经从1300块跌下的股票，包括100块那个地方，之上，很多人打死不退的时候，这个地方当然也不用退，但是的确这个地方它这个地方一定要把一些筹码消化完毕。毕竟它的这家公司目前大盘在涨的是电子股，本身是可能你看它本益比已经很低啦，就像3035的智原啊，你就觉得怎么智原这样？因为它去年赚很多钱，今年成长性高，但是这种股票本身早晚会跟航运股一模一样，会有利空在后面。不要说我没告诉你，这个地方你高兴1-2个月就可以了，甚至高兴半年就可以。这半年内，你好好的把它找一个价位卖出。你说老那我现在不能买，你要买就设好停损点啊。停损在哪里？就10%啊。你买任何位置都可以，因为现在目前在反弹就是这些跌升的电子股，但是跌升的电子股早晚有一天会跟航运股一模一样。你会看到它利空一大堆在后，你看哪一档股票，包括台积电，它的为后面会涨，就是因为什么？利空打击之下跌不下去，推也推不了之后才会反弹的。大立光也是啊。所以这个地方当然这个行情的确是在动，也在大涨，所以大涨的过程里面常跟讲，你反而要很小心的选股。里面可以去注意这些股票，我觉得这些股票它的成长性都够。那未来的话，比较有问题的股票，会跟运输股一样的股票，就是在这些今年的成长性目前看起来还不赖，但是不要忘记哦，如果一家公司本身电子股它是库存的问题，当然库存全部真的解决掉了吗？真的解决掉了吗？那包括未来到底什么是真正有发展性、有成长性？当然是在光学跟元宇宙和 iPhone 14的上面啊。那谁跟 iPhone 14有关系？你就从这苹果概念股里面可以找出很多很多股票。所以严格说，亚光也是。
兆利也是，都是电子股。那宏宝是属于电子支付这方面的，因为解封之后，这个区块它的受重视的幅度是属于一种新思维、新观念的概念股，所以这张股票特别说，股价未来都会属于当当，就怕它不跌。那因为今天大盘不跌，特别把一些股票跟大家这边报告。那有一档股票跌了，就宏达电，你不能因为跌说哦，那我要把它卖掉。你卖掉它太可惜了。我跟你讲，真的，这张股票怎么跌，它就怎么涨回去，怎么跌，有一天要给它站回去63块左右。我已经不要讲，我上礼拜就给你提醒过，63.4不能跌破，它马上就冲哪里，70块不避过。那如果它现在没有办法冲回去，这个地方整理再整理啊。你今天要买到59块都，你今天要买到你59块以下，有没有可能？它底部越跌越高。所以这个东西在一个收敛型的三角形之后，未来它的成长性在哪一个地方？在什么？在元宇宙啊，它的社群网站啊。那今天大盘在涨的是什么？涨的是电子股啊。那如果你要追那些电子股，我没有意见，因为我怕你追高，你不会停损，你不会卖掉。有一天你要跟什么这些货柜三雄一样，档档下跌，档档下跌，档档下跌。你怎么办呢？档档下跌，我不是没跟你讲过避开哦。还有今天还有一档股票叫1590的亚德克，很多人说公司在6月、7月卖股票，所以股价跌这么深，这个反而利空见方就别惊啊。但是他卖股票的时候，他有没有告诉你5、6、7月卖股票的时候？一样嘛，就年线，你就不用他告诉你卖股票，你也知道他在卖，他就年线就跌破啦。然后这边混了一下，900多块的年线刚刚跌破，所以这档股票严格说，它应该跌到哪里去？它应该回到500块，因为年线跌破的900嘛，跌个3成再反弹嘛。甚至你最好的机会就是它再回到一个年线的附近的话，它既然卖掉的时候。你觉得你如果刚刚卖掉6月、7月刚刚卖掉的这些大股东，你会买在哪里？你就知道了嘛。因为卖掉的时候，今天才利空出来，那利空出来是什么？就告诉你压低、压低、压低嘛。那所以，反而这个地方它一定会回补，但是有些时候你要注意这个 KD， 你要买就要等 KD 在低档区。我已经跟大家讲了很多很明白的东西。所以今天大盘大涨，有些股票是假象的你要记得会买会卖。会买会卖，就像智远，你要会买，你要会买会卖，你会买到低档区，你就可以断说，KD 已经来到相对高档区80以上，如果在80以上 KD 在高，再往前冲，你要考虑设停利点，这样了解我意思吗？我想这边很明确的，这不会再大涨，不会再大涨特涨的股票，真正会大涨的一档股票，会让你，我在今年一直有跟你讲一个。彩色电子指的那个8069的元泰啊，那是不是快要来挑战高点了？是不是？它高点在哪？不是219吗？不是扎人家过了吗？这才真正是一档还没有涨完的股票。我不知道你本身有没有把它放在你的心里面。反正毕竟我跟你讲的电子股的方向，目前未完成的。持续还会创高的漫游天域线，就是我认为这档元泰蛮有机会的不是在资源那边金红上面，那个都不是，都没有办法代替它。所以这个地方我们的选股的方向就很明确，不怕跟你分享就怕你不愿意。每次看大盘在涨的过程里面，你就自己有自己的想法。现在交给专业，把你好好的做个整理。档股票功率属于当这个地方都是非常好赚。那当然也欢迎你把电话拨通那下午我们的雨前同时间跟大家做一个盘后的规划。祝福大家操作顺利，下午见，拜拜。本投顾公司与所推荐分析之个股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